提问一：可否派志工们无私奉献精神？我有开间独立工作室，是做经络按摩的。很早之前就接触原始点，因为我做经络按摩过程中没办法精准地找到客人症状，学原始点后发现可以精准找到客人症状点，可以帮助客人改善身体症状。因为疫情的关系，有想要转换跑道，想开通 YouTube 频道，我已经有拍一些经络按摩课程，可是内容有限，想记录嘉宜县、北港和水上原始点基金会有症状患者的过程。开通 YouTube 频道不仅仅是为了想要盈利，更重要的是为了我自己一生中可以做些有意义的事情，可以让更多有症状的人看到原始点的按推手法是可以帮助他们的，让他们看到希望。请老师解答。他原来是开按摩店的，经络按摩的，那他也发现他不能精准的解症，所以想用原始点来帮助别人。而且因为台湾现在前一段时间都是希望民众不要聚集在一起，所以很多开店的都会有压力，因为患者不能常常不能一起去怕感染，那所以应该是生意也受影响。所以照他的想法，他就是用了原始点又可以解症，是不是可以在 YouTube 频道他说不仅仅是为了想要盈利，这个他讲的还蛮老实的，第一个就想赚钱嘛，然后再来说他更有崇高的目标，就是为自己一生中做有意义的事来帮助别人，让人家看到这个我看起来都是理由啦，赚钱就赚钱了嘛，你只讲的已经够直白了，然后又想赚钱又要帮助人，我也能够想你想做这种有意义的事，但你的按推能标准吗？你光看然后就要这样就想开去上 YouTube 然后来传播，我怕你扎了原始点的招牌。我觉得像手法一定要经过合格的志工的培训，此事很重大啊，你真的可以吗？所以我看法很多人想的很天真啊，学一下可以帮，好像一些病人按的有效他就以为他已经很厉害。说实在很多志工包括这一次我去台中还有台北，最近我在培训的过程中真正达到我想要的目标常常十个可能才有一个，是很难的。如果你要真的要揉到患者感觉没有压迫感，而且又能解症，那需要一段时间啦，不是想要就要。好，再说回头，那 YouTube 这些手法，我在那个影片里面都有讲到了，难道你会按的真的比我好吗？没有，为什么不叫人家看就好？你为什么还要用你不正确的知识来教人家呢？这个问题其实也反映到很多人要利又要名，如此而已。如果他真的是为民众，那又自己知道原始点可以帮助人，那你就直接叫他来看我们官网公布的这些影片就可以了吧。这些问题在全球常常会发生，也不止在台湾。大家想想看大陆也有些在培训
或是上网，他们就在讲原始点，但他们从来没有经过我、哦、甚至调整过。那即使有调整过，他到底这几年有没有变形，我也不知道。然后我仅仅是为了利，我认为为利为主了。那如果要做，说要帮助人，我看是为民吧。所以他们很多人根本就是讲难听一点，还没有学好就想教人，好为人师啊，这个是万万不可取的。而且更重要的，这些影片我从来没有委托别人、哦、然后来帮我讲解，因为你们讲解的能够像我这样吗？真正懂原始点吗？那既然不懂，要学习的还多，就急着要当好为人师，有必要这样吗？哦、所以这个我是觉得、哦、基金会的资料是绝对不会、哦、让你们拿来使用来教学培训，甚至达到你们要盈利的目的、哦、原始点 绝不做这种事。那还有很多、哦、我说的世界各地，包括大陆，尤其大陆很多人就是在做这样的事、哦、他们还是在腾讯啊或是怎么样、哦、在讲他们的一套，但有时候看讲的也不一定很如理如法、哦、所以我对于那些想、哦、那个在、哦、YouTube 也好或腾讯也好，这些想、哦、来开自己的频道来盈利，甚至讲的好听一点，我想帮助人、哦、这些人我是完全不同意。而且甚至如果做的、哦、这样、相似法，甚至我认为会误导人家、哦、如果情节严重、哦、基金会甚至还会、哦、告他。我不但不支持，甚至我们还会、哦就是、诉诸于法律都有可能。所以请你们如果真心要帮助人，好好学吧，静下心来好好学、哦、然后不要、哦、再自己想去开个频道，就直接叫他们来基金会的官网看就可以了。看到这些都是蛮感慨的，尤其有一些人也是我每个礼拜讲，他竟然把我、哦影片也把它截录，然后就在、哦、他们的网站，自己设一个网站就在公告。那、啊、这个已经完全侵权了，然后他又故意、哦、讲一些原始点的名字，好像就是我同意的，然后还、哦、感恩张医师，好像我已经同意所以他感恩我。根本我看了真的是都觉得怎么会有这样，真的很无耻、欸，我讲重话就是这样，怎么会盗取人家的然后智慧财产，然后这样光明正大的用，我是完全不同意的。所以原始点就老实一点，现在官网我们的资料也越来越丰富了，而且大有一个团队大家、哦、在分工合作，尽量把影片、哦、剪辑然后给大家看，这样应该够。如果你真的想传播原始点，就直接、哦、叫读者、哦、来我们的网站看，而不应该是盗取我的资料然后再讲自己的，然后 幕后其实不就是在推销产品吗？很多就是做这种事，一看就知道、哦、所以这些问题我还是一致的讲法。原始点在书本上已经讲过，绝对不可以、哦、拿去、哦、自己做一些推广、哦、这些都已经算是侵权了。好，我就回答到这里。